首先我们讲一下这个花的花瓣啊。大家看这些花瓣，下面这些花瓣它是偏重的，上面的花瓣都是偏淡的啊，因为它应该是绢本的。大家看这个纹路应该是绢本啊，或者是半生熟。它这些形状，因为它画在里面，用白色撞了以后，它就会有些地方就融为一团了。其实画的时候它是笔触很清晰的，但是我们能够看得出它的笔触。我们在读画的时候，首先要以实见虚，就是先看能够看得清楚的地方来决定这些看不清楚的地方，其实它是一样的，只不过它是撞色以后串联在一起了那么这些我们就要分析它的花瓣，比如说这边这一小组它的形状，这一小组它是比较颜色比较重这里的花瓣颜色比较重，那么上面其实它也有重的地方，那么我们就要注意，我们在分析这个画面的时候，就要把这些点它里面有很多知识，我们把它取出来用到我们的画面里面去。比如说像这些重的我圈出来的这些地方，这些重的大家看在不同地方出现在不同的地方出现，它是像符号一样在不同地方跳动的出现跳跃式的，而且它们之间会有聚散关系。比如说这里比较多，左边比较多，右边比较少这种关系我们要把它分析出来，然后我们要把它运用到我们的画面里面去。这是重的地方我再把它裁一个图然后分析出这个重的地方以后，我们知道它的这些黑点比较重的在什么位置，那么我们还要分析它淡的地方像这样的花瓣它属于中间色那么这些形状它就会是一个中间的，像这些外形都属于中间的都属于这个过渡的。那么这些形状它又出现一个关系，就是这一串它是多的右边是比较少的，和刚才我们分析的点是一样。那么我们分析出这些关系以后，我们在画的时候也可以这样去做。比如说这些虚的，我们可以把它串联起来当然里面它会有一些变化。这些虚的它也有这些偏亮的也有中间色，那么它里面就会打乱但是它的关系是左边和右边左边的比较多右边的比较少这个是我们从这一小组得到的知识，那我们就要把它记下来重的就是小的花瓣其实这些重的它不管是什么东西，我们在画的时候是把它当成是不同的点在不同的地方出现那这个刚才重的和淡的说了以后，我们还有这个枝干。那么这些枝干它从这里下来以后，这个枝干从这里下来，我们要分析出它的对比。大家看左边是不是很少？左边非常密这些地方非常密，很密很密很密只有这个地方有一两枝，这个地方有一两枝这里有一枝，然后右边就非常多了它就
非常明显的一个左右的对比啊，左边非常非常少，右边就很多啊。那像我们画的紫藤啊，像我画的紫藤，我会经常这样去做会把左边画的很多，右边很少。它的是这个壬百年的是更加明显啊，多的就是密不透风啊，少的就是舒可跑马，它就是可以空的地方很多，左边就故意把它塞得很紧很紧啊。这个就是这一串紫藤，我们分析出它这3个方面，然后我们画的时候可以把它用到我们的紫藤里面去。好，这样讲解给大家分析一下，大家有收获吗？有启发吗？我不知道这样讲对不对啊？我自己学习是这样去学习。大家有启发吗？这样去读画其实我们最关键的是怎么去读不管是以前的画家不管是当代还是现代还是古代，我们怎么去学习取他的东西用到我们自己的写生里面去这个读画它有很多种有些是读空白，有些是读用笔，有些是读关系。一张画它里面非常非常多的知识就像一个宝库一样不断的可以去挖掘。好，我们再来讲一下上面这一组读画太好了，对读画太有用了如果你拿一张画你能读懂然后能够把里面的知识能够取出来，那对你的写生就会有很大的作用，很大的帮助。读画是读关系，如果是临摹，那我可能会临摹它这用笔临摹它的线条，临摹它的色彩。一张画的不同的人拿到手里面不同的作用然后得到的知识也是不一样的，很有启发，很重要的知识点。对，我觉得这个也是非常重要的。其实我们绘画的知识也就是这些知识如果你不懂这些知识是看不懂的你不知道别人为什么那样做如果你能看得懂了，那你自己可能也会做了疏密浓淡还有什么那看你需要什么。就是说这一张画里面它有很多知识看你需要什么知识，你需要什么知识你就去找什么知识那我们现在经常讲到的就是这些关系，那么关系就从哪里来？那就从这些表现。比如说像左边右边这几组它为什么那么长？这几组线条它很长的那右边这里它就比较短，而且比较密。这个不是紫藤就是这样长，这个是这个画家他当时画的时候他是故意这样做左边这些长和右边这些短，左边的空，右边这些密，这是故意去做的。这些是绘画里面的浓淡这个大小疏密对，制造矛盾，这些关系听起来好像很容易，就是没有画过画的人都会知道画画要注意对比，会注意长短但是知道和做到它还有一个距离你知道不一定你能做得到，我们要知道以后又去实践，又去积累，又把它表现出来这样我们才能够学到，然后把它变成我们的手上功夫这些线条我们看到这些变化，然后这些分组
大家看这些用笔，其实这些用笔我们放大来看，这些用笔是一样的啊。大家看这一点打下去，其实它用笔是一样的啊，用笔是一样的，但是出现的形状是不一样的，对吧？这个用笔就是这样打下去啊，这一笔打下去出来，其实它是一样的，但是打下去的力度和这个宽度、提按的这个程度是不一样的。它在不同的重复出现的这种像符号性的这个形状，但是它出现的形状是不一样的啊。所以我们画的时候不是说一定要变化有多少啊，其实在重复的时候它已经就有变化。我们看这些形状啊，这个形状我们仔细看，它是每一笔都不一样的，但是它的用笔是相同的啊，在相同中出现不同的变化。我们看这些形状，仔细看它都不同啊，出现的形状其实都不一样，但是用笔是一样的，这样打下去啊。像这些线条也是，我们看这些线条都是往这个方向走，好像晃眼一看都是一样的，但是仔细一看，它们的这些形状、大小还有方向都不同啊。大家看这个是不是大一点啊？用笔的时候，这个小一点，这个是不是斜一点的？不一样啊，这个加了一点点弧线，这些都是一些非常小的变化。我们在画的时候，我们就要故意的去把这些变化加进去。大家看，这些都是重复，这里来一个交叉啊，每一笔都在变化，每一笔都在产生对比啊，这一笔弯的形状也不同。好，这个紫藤花啊，因为我们今天晚上讲的就是紫藤花，所以先拿这个任百年非常好的作品啊，给大家分析一下这些花瓣的分布，然后这些线条的左右长短啊，还有这些分组啊，这些分组大家看上面一大组啊，这个外形就很重要的。这些外形它不会出现很方，也不会出现很圆，然后这些外形的开口也会不同。我们在分析的时候要非常仔细的去研究它啊。然后这里面剩下的这些小白点啊，然后右边这一组非常密，这一组是非常密，这一组就零零散散啊，它们的区别是很大的。我们在画的时候就要加进去啊，通过这种关系运用。好，这个讲解啊，就是读画，我们简单讲一下。好，然后我们讲一下花瓣啊，我的紫藤怎么画的啊？从哪里来？怎么用笔？这个紫藤花，我们用干净的笔啊，用尖毫干净的笔去沾这个调好的太青蓝跟曙红调好的颜色啊，这是一个偏蓝的紫色。那么花瓣的用笔，我们要有一种，因为每个人画的这个用笔都会有区别，都会有不同。有些会画得很写意，有些会很大气，和有些会很概括，有些会很淡雅，有些会很粗犷啊。我画的就是一种小清新啊，
加上一些小动作，加上一些变化，这是我喜欢的这种写意的状态啊。比如说我们画一个花瓣，我会把它变成不同的点画啊，不同的方向的点，就像我们写书法一样，不同的点啊，不同的3点水或者2点水，或者写一个小字，我就是用这些不同的点来塑造这个紫藤花的形状啊。而且还要把它夸张一点，比如说像这些点，我们可以把它变化更大啊，就是把它提案加大一点啊，加上一些动作，不管从上往下还是从下往上，我会加上这些动作，这些出来的形状本来它的形状就很漂亮。因为我们画这个笔触讲究的是用笔的提案，然后还要注意它的外形，外形就很重要啊。虽然是随意出来的这个笔形，但是我们要注意的是边线啊，给大家讲一下这个边线。不管它是花瓣还是叶子还是其他的形状，那么这个外形的边线很重要。比如说我们画一个花瓣，真实的花瓣它是比较圆的像这样一个花瓣比如说一个小花苞，它是这样一个小花苞包着这样一个小花苞包着，像这样一个花瓣，它就可以是一个小花苞。但是我们要加上外形，外形是什么呢？就是这个小花瓣我们要注意它的外形。比如说我们出现这个形状，这些很小的段落像我现在画的这个形状它的外形是不一样的。我放大一点放这么大来看这些形状，大家看这一段和这一段，它们的长度是不同，这是方的，然后这是圆的然后这边可能会出现一个不同的形状，然后这些小花苞的形状也是一样。我们每一段我们都要注意它们的形状，就是这个边线这些边线都是不同的，就是这些长度这一段和这一段长短不同然后这里是圆的，这里是方的。这些外形我们在写意的时候随意一笔出来，我们就要注意到这些外形。然后上面的这些边线和下面的边线是不一样的上面的边线这里有几个弧形，下面可能就相对圆一点。这些形状那么就要通过我们的用笔把它表现出来。所以我们点画出现了这一点，大家看不管是哪一点，它们的上下这个边线就是不一样的。如果你点得非常圆，点得非常的正，它肯定是不好看这是花瓣，就是要注意到这样的用笔，注意形状。所以大家点的时候打一点下去就要看它的外形。就像刚才我们讲到那个任百年的那个小花苞它那个紫藤的
那个点打下去是一样的，但是打出来的形状是不一样的。怎么点啊？怎么点都可以，但是你要注意它的外形啊。比如说我们打一个点，如果你打一个点这样打下去，它是不是没有变化？这也是一个点，对吧？这个点是上面平下面也平，到处都一样啊。如果你就是直接打下去这样挑起来，它是三角形，3个边都一样，那肯定也是没有变化，对吧？那我们可以打这个点，我们可以眼睛要看啊，我们可以看上面啊，这样变化一下，那么它的边线不一样的。那么通过我们的用笔，我们可以要上面圆，我们就可以把上面这个用笔变化一下，它就圆了啊。如果我们要上面方，我们切上去直接过来，它就是方的。所以这些很小的动作，就是我们在点的时候就已经出来了，在有意无意之间啊，就把它点出来。不是说你随便点就好看，那也不一定啊，因为你不注意它肯定不好看啊。比如说我们点这个点下来，我们再往左边提的时候，我会看啊，它们的尖是不是一样的。大家看我点的这一笔，这个尖和收笔的这个尖是不一样的啊，它们是有变化的。如果我点这一点，收笔和它一样，那它们是雷同的，所以这一点它就是有变化，而且是我们有意无意的去注意的。那在画一串指藤的时候也是一样啊，我们要把这些关系加进去啊。那么一笔，我们注意到的是用笔，我们讲两笔啊，两笔一定要有大小，这两笔不管你怎么画，让它有大小，什么方向都行，一定要有大小变化啊，两笔要有大小变化，三笔就要有大中小的变化啊，这是我画指藤经常用到的这些关系啊，分享给大家啊。三笔，比如说这个指藤的特点啊，上面两笔大的，下面有一笔小的啊，这种形状我们也可以是不同的方向啊，不同的形状，那么它的特点是这样的。我们一个是用到画面的对比关系、大小关系，一个也要注意物象的结构关系。你不能说只有大小关系，没有物象的结构，那就跟物象没有关系。我们要表现什么物象，那么我们就根据物象的结构，然后我们再用上画面的关系啊，来表现它。画面讲的就是对比啊，听起来也比较容易。那么这些对比就是无非也就是矛盾啊，不管大小还是浓淡，还是颜色的冷暖，还是浓淡干湿的变化，它都是矛盾。那么怎么把这些矛盾运用出来，运用到我们的作品里面去，这个就需要我们去训练、去总结、去积累。我们用曙红加这个藤黄加一点太香蓝，然后加一点点胭脂啊，把它接起来。那么这些用笔我们都可以把它变成花瓣啊，都变成小花苞啊，这样它都是一个小花苞，方向都是可以从上到下，从下到上都可以啊，所以我们这个笔形很重要啊，不同的笔形它会出现不同的形状，
那么这些不同的形状，我们也可以把它塑造成不同的花瓣啊。当然也不只是紫藤的花瓣，它可以是其他的花瓣啊，其他各种花瓣都可以。我们是拿这些形状、笔形来画出物象的形。那么这个物象的形怎么画才好看？那就靠我们的用笔。中国画就是讲用笔，讲这个书写性啊，把它变成不同的花瓣。不管是2笔的，还是1笔的啊，还是3笔的，都是一样。那么我们通过这样的训练，我们画出来的紫藤它就会非常的扎实啊。这是一个花瓣的形状啊，不同的形状，我们要根据它的外形也来增加这个枝干。这个小枝它会出现这个形状的姿态啊，比如说这个花瓣是这样长的，这个枝我们就这样跟它形成一个姿态，不要让它太直，也不要让它变化过于多，过于多也不好看啊，就显得很做作，没有变化，它也显得很呆板啊。所以这些用笔我们要有一个度，这个度我们就要把它分析出来，变成我们能把控的一种这个形状，还有用笔的形状啊。所以这个是需要我们去训练的。一个花瓣和3个花瓣和完整的一朵啊，我们就讲到这。然后我们再画一朵完整的，完整的也是一样，完整的那么我们就注意到的就更多了啊。一个是用笔，一个是它的结构，还要注意的是它的组合、大小、疏密、虚实、浓淡，所有的这些对比这些关系我们都要加进去。所以一串紫藤看上去很简单，但是如果是你注意到的关系很多，它就出来的和真实的它就会有不同的一种美感啊。美术就是把它画得更漂亮，那么怎样才更美？那么我们就要增加这些美术里面要注意到的关系。就像我们吃的美食也是一样，那怎么做才好吃？同是一个菜啊，不同人做出来为什么他做的就好吃一点？因为他把控的火候啊、时间还有配料，那每一个细节都是很关键的，区别就是那么一点点啊。所以这个别看这些关系好像很容易，但是你做到了确实有难度。做到了还不算，你要做得好啊，还做得妙，还要做得能打动人，这个就需要我们训练了。那么画一串花的时候，我们就要把这些用笔全部加起来。这个时候它又增加了一个关系，就是用笔的连贯性。我们书写的时候，像绘画经常有人会说就用书写性去写出来的这种绘画，它会很扎实，而且会画面它也会比较生动啊。它不是描出来，不是一颗一颗的去描出来，是一笔一笔的去表现出来。那么就是把这些用笔变成连贯性的这个出现连贯性的出现，然后又加上紫藤花的特点，然后又加上这些用笔的状态。这样用笔的状态它是每个人画出来它都不一样的。有些人喜欢非常大气的、概括的大象无形，不要它的象但是我画的是小写意画的还是相对有点像，
因为我还没有到那种大写意的水平，所以我画的东西还是相对偏向的这种啊。可能再过2-3年，水平再涨一点，我可能会画的就不像了但是现在我正在打基础啊，我想把这些关系弄得更加熟练，更加的清楚，然后以后再慢慢的变，所以这样走下去可能会我自己对自己的这个要求啊，因为自己的能力和别人不一样啊，所以我还是追求这种比较扎实的这种变化。大家看这些关系啊，下面的重，上面的淡。那么刚才我们分析过壬百年的紫藤，它的重的地方会跳动的出现，那我们现在就可以用上了这些重的地方我们可以在这些地方出现2颗这里出现1颗这里出现1-2颗，那么这些重的地方就开始跳动开始出现，那不能出现太多比如说这里有几颗了，这边来2颗这里也来2颗，这些它一个是点和点的跳动，一个是这个重的和重的一种呼应，也是淡的里面有重的一种融合，所以它的功能很多，它不光只是画出它的结构，它还要画出它的节奏感。画面的节奏感就是这些关系谁把这些关系玩得很溜玩得非常出神入化，那就靠我们大量的积累，然后把这些基础的知识掌握得非常的扎实我们才能够去驾驭，不是说拿起笔很舒服很大气的去表现，夸夸几笔就感觉很爽那是你自己很爽，别人看了那经不起推敲那也不行，是吧？我们又要有画面关系，又要有物象结构，然后又加上自己的感觉又加上自己的审美，再加上一些艺术的夸张，那它才算成立如果没有这些支撑，那它都是假的都是表面。你光有激情没有用，你基础没有做好，关系没有到位，那这些激情只能表演给自己看自己很舒服吃完饭夸夸几笔画下去很过瘾，那就可以了那你要想把它画得更专业或者是想把它画出一个有经得起推敲的一个小品画，那我们就要把这些关系加进去虽然不是说一定要画到多牛的程度，这个是我们的一种爱好，我们喜欢的一种艺术，那我们就把它尽量的做的该注意的关系我们去把它注意能做到什么程度，这个是因人而异了。时间多一点的或者花的精力多一点的，当然它的程度是不一样的我们可以用太白撞一下。刚才我们看到那个壬百年的，它也是用这个太白撞，而且它有些地方会撞成一个团块有时候团块它是为了更加整，不是说因为它画糊了，团块是为了把它整成一个外形比较完整的一个外形然后我们把这些串起来可以用我们现在经常用的这个色彩当然有不同的人画出来的色彩是不一样的有些人画出来就颜色比较鲜艳有些画出来就比较文雅当然这个是到后期我们能够有那个水平的时候，我们才能追求的那种
感觉啊，那种画境。如果这些基础的都没有掌握的话，去追求那种比较高雅的那种色彩，那种都是骗人的啊。鲜艳就俗，那不一定啊。难道鲜艳的颜色就是俗的吗？用墨色画就是很雅吗？这个不是，我觉得啊，个人觉得。把它接起来啊。然后这个线条画下来，我们要让它有一个弧形，不要太直。这样它就会有一个弧形。然后我们把刚才说到的任百年的那种左右对比啊，当然我画的这个还不是很明显要不等一下我们再画一小组，更明显一点左右，右边很多，左边少一点我画的这一串还不是很明显那我们可以把上面明显一点，我们把右边多画几只左边我只画1、2只，这样它的左右变化就有了。这里画一个断掉然后下面可以用藤黄加一点胭脂，因为直接用胭脂它会显得太火气我们所以加了一点藤黄。那么点的这些点也是一样要让它有一个跳动的点出现。这里比较多，上面少一点上面几颗跳动的就可以了。等下我们再画一串，因为刚才我们说到的那个任百年的，它的非常明显。等下我们再画一串这一串我是讲着讲着就感觉不是太明显。它的分组我们等下再画成更加清晰的这种变化。然后我们再画几片小叶子加点胭脂。那么这个叶子就要跟这个花形成一种冷暖对比，色彩的冷暖对比，还有这个叶子跟花的对比。那么这个花它是比较密叶子我们就让它松一点，花是比较往下的，叶子我们就给它往下就往左一点可以把这个叶子画的稀一点，因为这个花比较紧，叶子我们就让它松这样一个形状那么这一组出来，它需要一个短的配衬可以在这里画一组比较短的叶子有长短。那么还有左右左边多，右边我们就更短一点一点点。这个时候要看它，不要和它一样大3组大中小，这是最基本的所以我们一画就要注意这些关系，把这些关系形成一种习惯。以后我们画到一张画里面的时候，我们也这样去表现。哪怕画一张4尺的、6尺的我们也把这些关系加进去。好，这一小组我们就画完了